好來，鄉親啊，繼續要來看南韓的女團 50/50， 有一個台灣籍的成員叫做阿丁娜，最近帶團員回來台灣佚佗，意外互人發現伊驚人的家世。來看這個報道。 할머니께서 이제 오신 거 환영한다고. 南韓女團 50/50內底上細漢的成員，同時也是台灣造囝阿菲娜，最近帶團員回來台灣，前往由親人經營的宜蘭出名的餐廳。阿菲娜的家世背景也意外顯光。阿公你好。這間餐廳全部攏是由阿菲娜的故宮所打造的。伊來台灣表演是無幾遍，但是伊感覺足有榮幸，被阿故宮家故宮家。 여기는 박물관이 있는데요. 맞아요. 除了收藏滿滿的遺作，雕像也有繪畫，看得出對藝術真內行。故宮也分享出超200年的收藏品。150到200年。這個是以前的手工泥啊。 와 이거 진짜 비싸대요. 雞蛋連城講嘅有路，這座金色的雕刻模型，讓團員看甲目睭攏唔甘呢，甚至也有動物園。 우와. 이렇게 펼쳐지는 거 되게 어렵네요. 그래서 네 이렇게 자주 안 한대요. 이런 환경 너무 좋아요. Hi, you're so cute. 除了白孔雀，也有高水的細蠅甲羊哥，也攏走出來熱情甲歡迎。阿菲娜演到是真用心的招待，讓團員生了歡喜，也食甲真滿足。咱這種的餐廳是精緻的日式的料理，所以因對這物件、食這物件攏很驚奇安尼。 와 너무 한 명이 먹어서는 안 될 것들이 지금 충격적인 비주얼 너무 대박이에요. 台灣人的好客，當然團員也擋袂掉，想要一喙接一喙。主人家的紅歡也讓團員印象真深。 네 여러분 이렇게 맛있게 식사를 끝냈습니다.阿菲娜那佇韓國爭氣真旺，這座當個台灣也讓外界看到伊無簡單的家族背景，也讓真濟民眾攏講，原來伊才是真正的人生勝利組。